我们今天要做这航路的计划，然后今天用安平到七美。然后首先我们在航路计划的时候都是港口对港口，这样才是安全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在安平港的港嘴外面先设一个起点。选项做建立航线，然后我们到在适当点先建立航线，先点下去，这就是起点，然后再找到七美，再设一个终点。现在把地图放小，然后七美就在。台南的大概西北方的位置，然后再把地图放大，找到一个最准确的点。好，现在七美屿就在这个位置，然后一样在港口的外面设定终点。那七美屿的渔港在七美岛的概率是西南方的位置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港口，我们就在港嘴外面设定一个终点。好，现在就开始自动会计算航线，这是 Rema 令的 Dock to Dock，只要设定起点跟终点，它自然就帮你把航线给画好，然后会避开这个海图上面的一些障碍物跟危险的区域。好，现在建立好，我们就按一个 OK。按一个 OK，然后再把航线建立完成，再点一次，然后再编辑它的航路名称、航路选项，重新命名。重新命名，我就设定，就把它设定安平到七美。安平土七美，保存。好，这样子航线就建立好了。建立好之后，你还可以再做一些选择。如果它的航线如果太绕的话，你可以把它稍微做一些细部的修改。好，那我把这个点把它往东南方再移一点，点下去它会有选项，选项它会有一个编辑航路点、移动航路点，好，移动航路点，然后你只要按着，你只要把这个图移动，它的把点找到这个你想要的设定的图的范围的地点。好，保存，然后再看一下，再把图放小，看一下所有的航路点，也可以，你也可以不想，如果不要这么多航路点的话，你也可以删除一点。好，那现在这个航路点已经建立好了。刚我们已经设定好航路了，所以当我们要出来之后，我们就要开始让我们的船去按让跟着航路做自动航行。那我们到了出海之后，到了航路点，然后再点一下，直接有两种方法，一个是转到航点，那船就会跟着过去。但是跟着过去之后，你这个自动舵你还是要操作 track 点下去之后。转到航路点吗？没错，就是要转到航路点，然后再按一下4，这样我们的船就会直接跟着航路点。好，那到了这个航路点之后，它会再前往下一个点，它会再问你是否要再前往下一个点，这时候你就按4，好，这整路它就会自动的航行到七美。
然后以上就是这个我的瑞玛令这个整合式的这个自动 autopilot。 那我顺便要有时候也要自己看一下，否则如果不常操作的话就会忘记。